最近只要打开报章媒体，最夯的一题大概就是麻疹病毒爆发的这个新闻。其实台湾在疫苗政策的情况下，麻疹已经沉寂一段时间，但是因为近年来民众不断的出国旅游，尤其是到一些东南亚的疫区，可能不自觉的就把一些病毒再带回来，所以最近中部这个疫情大概是因为这样子而产生。那麻疹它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病毒？其实它就是感染的麻疹病毒这样一个急性呼吸道的一个病毒。那它的症状其实就像感冒一样，它可能你会发烧，会咳嗽，那你会鼻子流满鼻水、鼻塞，重点是它有点结膜炎这样的状况。顾名思义，麻疹它就是会出现皮疹这样的情形。为什么它会为什么会被感染？因为它传染的途径很就跟一般的感冒病毒一样，它只要接触到空气中的飞沫，只要接触到一些病原体，或接触到病人他的鼻腔、鼻咽的一些分泌物，它可能就会不小心受到感染。那麻疹它的传染力有多强？为什么大家要那么害怕？麻疹它可以算是病毒界里面的叶问，它可以1打20。像新冠的话，去研究一个病人，他或许可以传个大概4到5个病人。那麻疹的一个病人，他可以传染20个病人，你说它可不可怕？而且麻疹病毒它可以存留在空气中非常久，它潜伏期非常长哦。你只要曾经接触过感染的病人，你的潜伏期可以高达18天之久。所以万一有状况，至少要隔离18天，就是这样子而来。而且你只要在空气中里面这个环境曾经有过染疫的病人，大概2个小时之内，你只要在这个环境底下接触过，你都有可能再染上这个病毒。所以麻疹病毒它传播力实在是非常强。那我们要怎么去避免染上麻疹这个病毒呢？事实上，最好的方式大概就是打疫苗。疫苗这个政策刚有提到，其实我们以前从小到大大概都有在打这个所谓的 MMR 疫苗，它大概就麻疹、德国麻疹，还有腮腺炎这3合1一个混合型的一个疫苗。那统计上在认为，在1981年以前的朋友，大概都已经曾经流行过，而且得过这麻疹病毒。你只要曾经染过之后，大概都可以有99%以上的一个终身免疫能力啦。所以说你要再得到的机会不高。所以说在接种疫苗的部分，大概会建议啦，原则上大概20岁到43岁的朋友可以再稍微留意一下，因为你曾经打过这样的 MMR 的疫苗之后，它的防护力大概研究上认为大概15到20年左右。那你可能20岁之前它还有一定的保护能力，20岁以后就没有。所以我们建议在20岁到43岁中间的族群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到底哪些族群会是高风险群，我们要稍微留意。第一个当然就是像我们一样这种医护人员照顾这些类似像麻疹的病人，我们就要小心一点。第二个就有一些特殊的机构，他可能要照顾一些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他可能还没有打过第1剂的麻疹疫苗，那可能这一类朋友会建议这段时间可以优先考虑注射。第三个你可能要频繁接触一些国外的客户、作业人员，他们可能要稍微留意一下，甚至你可能要到疫区去服务的朋友，像东南亚麻疹疫情一直都还是存在，菲律宾、印尼、越南、马来西亚等等这些朋友可能要稍微特别留意一下。至于台湾目前的疫苗接种的政策，就是你只要满12个月以上就会接种第1剂的麻疹疫苗。那5岁到学龄前、国小就学前可以再补种第2剂的一个麻疹病毒。如果说中间都没有接种过，你觉得不放心的，你其实可以再自费再接种1次麻疹病毒。不过因为现在因为疫情爆发的关系，所以民众大家都抢着要打这个麻疹疫苗的关系，所以目前疫苗坦白讲是一针难求。那大概疾管局它会以照护刚刚提到的那些高风险的人员为主，所以那些民众如果说大概有这样的疑虑，可以赶快就选择就近的医疗院所就施打所谓的麻疹疫苗。另外万一你接触到麻疹的病人，或者是你高度觉得你应该是染上了麻疹这个疾病的时候，要该怎么办？建议呢就是不要再搭乘所谓的大众捷运，那也不要到就近的医疗院所就医。最好的方式就是先打电话给就近的卫生相关单位，像卫生局、卫生所，询问一下后续该怎么处理，他们会帮你安排动线、安排就医的机构做一些治疗。现在各大医院，尤其是那种各大医学中心的急诊室，都会安排一个麻疹特区，你会看到医护人员就像新冠爆炸那段时间一样，全副武装，戴 N95，大家对这麻疹就小心翼翼，因为一旦不小心扩散出去，小孩他可能会有很多状况。那麻疹的症状会有哪些？我刚刚有提到，他可能感冒的症状，发烧、
鼻水、结膜炎，那另外皮疹会有，它大概在前后4天，你只要染上病之后，大概3到4天，它可能就会开始发烧，出现皮疹。那另外有个很特别的部分，在嘴巴里面，它会形成一点斑点，我们叫柯氏斑。出现柯氏斑之后，大概在1-2天，可能就开始从耳朵到全身，这些疹子就会丘疹就慢慢的出来，原则上大概1个礼拜左右全部都是，然后它持续高烧，等到烧退了之后，慢慢这些皮疹也慢慢的就会按色素沉着，烧也慢慢退下来，症状大部分都是这样子。但是如果说遇到一些小孩，他们的免疫力比较差，或是一些慢性疾病、免疫疾病的朋友，他可能会不小心去攻击你的中枢系统，所以有一些像脑炎、心肌炎、肝肾功能都会因为这样子的影响。所以麻疹可怕的地方在这边。如果说你有接触到这些朋友，麻烦你一定要通知附近的卫生主管单位来协助你安排后续的就医动线，提醒一下各位民众。